今天想吃火锅，整那个毛肚还是带馅儿的哦，原汁原味，巴色板，就是这味道根本遭不住。今天准备用这个石头啊，很多小伙伴估计不晓得这个石头原来是搞啥子的，晓得的小伙伴啊，打在评论区，先把它洗一半熟。这烫毛肚只要几秒钟，但洗毛肚我都洗了差不多1个小时了，太难洗了。我们这个猪槽啊，不是，我们的这个火锅啊，这个锅洗干净，不然就往这个煮。还有一个特制的这个灶啊，今天这个绝对巴色板。水掺了过后，火给它烧起，水要开了，赶快把我的秘制火锅料给下一半手。火锅料烧开了，香菇来半手，蘑菇等它在锅里煮到，我们把这个配菜和配料切一半手。姜来半手，蒜来半手，香菜来半手，小米椒来半手，葱来半手，醋来半手，豆油来半手，香油来半手，红油来半手。在这一分钟，我们把这毛肚撕一半手，毛肚还是现撕的巴适。这大火锅店会卖它20块钱哦。烫一半手，品味历史的味道。今天这程序还是有点历史啊。味道相当不错，关键了菜我做个记总结：小伙伴们在屋头弄的时候一定要注意安全，有些石头要变，我们找的石头是不变的石头，所以说一定不要轻易尝试。